机器人把垃圾推进肚子里，用力压缩后就变成了一个四方块。它是地球上最后一个垃圾回收机器人。孤独的它在地球上已经工作了700年。开始它只是按系统设定回收垃圾，但经过几百年的工作，使它渐渐生产了自我意识。它开始学习将垃圾搭建成一座座高楼大厦，以为把垃圾全部清完，人类就会再次回到地球，它就不会那么孤独了吧？可偌大的地球的垃圾实在太多了，就它一个垃圾回收机器人根本收不完。而它的同伴由于没人维修，已经全部报废。现在能陪伴在他身边的只有生命力顽强的小强。完成一天工作的瓦力回到了自己的小窝。瓦力很爱干净，进屋前都会把鞋子挂在一边，接着拿出录音带播放自己最喜欢的音乐，随后开始分类今天捡到的东西，魔方放到颜色一样的地方。而这个像勺子又像叉子的东西，好像放哪边都不合适，那就放中间吧。最后是打火机，瓦力打开了他的收藏柜，而里面已经收藏了许许多多的打火机。干完一切后，瓦力则安心地看着自己最喜欢的爱情电影，每次都会被人类的爱情深深吸引。他是多么希望自己能和电影一样有个同伴，他的小手也不自觉地合在了一起。晚上睡觉，他会缩成一个小箱子，而收藏柜则是他的床，他也像个孩子用手摇晃着才肯睡去。第二天一早，电量不足的提示声将他吵醒，他拖着疲惫的身体来到门口，穿上鞋子，随后来到楼顶晒个2年半，晒出味道，晒出鲜。充满后，他又开始了日复一日的工作。机器人捡起一个很像眼罩的衣服，他仔细观察，接着戴到眼睛上试了试，果然很合适。收着收着，没一会又捡到一个盒子，但钻戒不合适丢掉，而盒子很好看，先丢进箱子里收着。在寻找宝贝的途中，也会遇到很多有趣的东西，比如这个。现在大家的电量是多少？打在评论区，电量一样的可以交个朋友。直到他遇到一个很像冰箱的东西，他用激光打开一看，里面竟装着一个他从未见过的绿色植物。瓦力用他的小手小心翼翼地将它缠起，接着放到箱子里带回去好好收藏。可当他回到家门口时，瓦力突然发现一个奇怪的红点在地上，他刚要去抓，红点竟然突然移动跑远。在好奇心的催促下，瓦力追了上去，殊不知一场危险即将来临，红色光点也越来越多。就在这时，光点突然停了下来，其他光点也汇聚到这里。瓦力伸手正要抓住光点时，地上突然开始晃动，瓦力被吓得四处逃窜，可附近又发生了爆炸，无处可躲的瓦力只能用他的小爪拼命地往地上挖。当一切平静后，瓦力颤抖地探出小头查看，映在眼帘的竟是一架巨大的太空飞船。就在这时，他又发现一个白色机器人，难道他终于有伴了吗？突然，不料对方竟是一个这么恐怖的机器人，就差那么一丢丢就打中瓦力。瓦力躲在石头后面瑟瑟发抖，而白色机器人似乎在寻找什么，在城里面四处扫描，但没有比孤独更可怕。于是他偷偷跟在白色机器人身后。就在这时，小强竟跑到白色机器人身边，下一秒，不愧是打不死的小强，被炮轰都毫发无伤。小白伸出小手让小强爬到他身上，小白被逗得嘎嘎笑，瓦力看到也笑出了声。突然，瓦力缩成一个盒子，不敢动弹。当他看到小强时，才敢伸出小手让小强跳到他手上。接着小白对他扫描了一番，发现是个回收垃圾的机器人后，转头便离开了这里。但瓦力却像个舔狗一样跟着小白。当对方一转头，他便吓得惊慌失措，撞到了小推车。更搞笑的是，还被小推车撞到了门上。为了靠近小白，瓦力从白天跟到了晚上，直到晚上小白进入了休眠状态，瓦力才敢偷偷摸摸的靠近。眼看对方已经休眠了，瓦力捡起地上一个小铁圈，想做个礼物送给小白。第二天，当小白再次醒来时，却发现一个丑陋的模型，但他好像不太喜欢。瓦力很失落，于是踢了下钢管，却被钢管掩埋。此时的小白扫描了无数个地方，还是找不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渐渐的，他越来越没有耐心。就在路过一个地方时，却被磁铁吸了起来。小白再也忍不住，愤怒爆发了出来，抬手发射数枚炮弹，把这里毁成了废墟。小白渐渐冷静了下来。瓦力见他很失落，于是偷偷来到了他的身边。可小白突然回头，吓了他一跳。接着小白问瓦力他的指令是什么，瓦力赶紧扒拉地上的垃圾到肚子里开始压缩。当他吐出来时，垃圾却扁了。瓦力把自己最擅长的事情搞砸了。随后两人开始互相介绍。原来他叫伊娃，两人第一次交流很是融洽。这时瓦力身上突然响起报警，他伸头一看，只见远处袭来沙尘暴。他本想拉伊娃离开，可伊娃却拿枪对准了他。当伊娃察觉时，为时已晚，沙尘暴瞬间将他们吞没。迷失了方向的伊娃在沙尘暴中一直呼唤着瓦力。这时瓦力抓住了他，接着带着他回到了自己的小窝。瓦力打开了家里所有的灯光，五彩斑斓的颜色迅速吸引了伊娃。伊娃好奇地在家里四处查看，很快他就被咸鱼吸引。突然咸鱼唱起歌，吓得他举枪瞄准，这把瓦力吓得够呛，赶紧把伊娃拉开，不然伊娃一炮就能把家摧毁成废墟。为了让伊娃放下警惕，瓦力跑去拿来一个打蛋机，还演示教他怎么玩。可伊娃还没玩几下，打蛋机竟飞走
走了。他趁瓦力不注意偷偷放到一边。瓦力又拿来一个泡泡塑料，还告诉他怎么玩。伊娃试了一下，很是喜欢，但下一秒，瓦力拿了个魔方给伊娃，当他去拿别的东西回来时，惊讶地发现魔方竟复原了。当他还在疑惑时，伊娃又把录像带给弄坏了，着急的他赶紧用工具扭了回来，接着放到电视上播放。他默默祈祷录像带能正常播放，幸好还能显示出画面里面的人们成双入舞。于是瓦力在伊娃面前展示了一段舞蹈，可伊娃不是很理解，直接蹦蹦跳跳起来，导致小屋子地动山摇。瓦力急忙阻止他停下来，接着又教他怎么跳舞，不料伊娃越转越快，直接把瓦力撞飞。瓦力被撞坏了一只眼睛，伊娃正要过来，瓦力急忙阻止，我自己能行。接着自己摸索着收藏柜，然后拔掉坏掉的眼睛，再把好的安装进去。这时伊娃发现收藏柜里的打火机，他拿过来仔细观察，无意间还打着了火。看着从未见过的火苗，两个机器人的感情升温。伊娃看着火苗，瓦力看着伊娃，她是那么美丽。瓦力鼓起勇气想牵伊娃的手，可伊娃一回头，她又变成了一个笋包。接着瓦力拿出了他最得意的宝贝，当伊娃扫描时，胸口竟显出了绿色。下一秒，伊娃打开舱门，将植物吸了进去，一瞬间进入了休眠模式。不管瓦力怎么呼唤他的名字，都毫无反应。瓦力以为他没电了，于是把他带到太阳底下，利用太阳能充电。可过去了那么久，伊娃还是毫无动静，但瓦力还是不离不弃，就算下雨也陪在他身边。他们的爱是那么单纯。现在大家的电量是多少？打在评论区，电量一样的可以交个朋友。瓦力带着休眠的伊娃逛街，还带着他坐着小船游过废水沟，将他们的爱刻在垃圾桶上，一起看着美丽的夕阳。瓦力用力掰开伊娃的手，牵着她一起看夕阳。瓦力以为伊娃不会再醒来。白天他收拾好东西，正要去工作时，他抬头看了一眼在楼顶的伊娃，接着和往日一样开始工作。可今天他无精打采，心里一直想着伊娃。突然地面开始发生剧烈震动，瓦力顿感不妙，他开足马力冲回去家里看伊娃。小强在后面随风飘摇。当他回到家时，还是晚了一步，伊娃被带进了飞船里面。瓦力为了追上伊娃，不顾自己的安危爬上了飞船。随着飞船越飞越高，就这样瓦力被带到了外太空，跟随着飞船穿越了银河系，最终来到一架太空堡垒飞船面前。就这样瓦力进入到了飞船内部，还被机器手臂抓到地面上。当他来到外面时，被眼前的机器人震惊住了。这里生活着各种各样的机器人。当他看得入迷时，伊娃被机器人拉走，他偷偷伸出脚绊倒了所有机器人，接着赶紧追了上去，在半路却被两个胖子吸引，不知不觉他来到了人类居住的地方。在这里的人类竟全是胖子，他们行动全依靠身上的椅子帮忙，他们想吃东西只要动动手指，机器人便主动送到手上。很明显，这里的人进入了躺平时代。在未来，人类已经实现了躺平，想吃东西只要动动手指，机器人便会送到手上，就连走路都不用走，全程都是躺在车上。唯一不好的就是个个胖得跟猪一样，就连自己从车上摔下来都不能自己爬起来回到车上。还好在一旁的瓦力把他扶起。瓦力扶好胖子后，这时刚好看到被送走的伊娃，他赶紧追了上去，赶在运输车离开前，他跳到了车上。随后他推着伊娃来到舰长室，而这里的舰长也是一个胖子，就连喝水都是个问题。机械管家告诉舰长，伊娃从地球带回一颗植物。这时的伊娃也醒了过来，机器管家对着他一顿扫描。当他们打开伊娃储存舱一看，里面竟是空的。机器管家又对着伊娃扫描了一番，竟直接下定论说伊娃损坏了。接着机器警察就把伊娃带去维修。剩下的瓦力吓了舰长一跳，瓦力还友好的和舰长握了握手。舰长看着手上的泥土，赶紧送瓦力和那些损坏的机器人放在一起。在镜子外面的瓦力看到伊娃被割开了头颅，瓦力赶紧射出激光破坏机器控制的护栏，赶紧冲进去拯救伊娃，二话不说夺过伊娃的手臂。伊娃正要拿回来，瓦力一不小心发射出一发激光炮，飞出去的激光炮刚刚好击中总闸，机器手臂一瞬间全部瘫痪，关押机器人的护栏也全部被打开。他们把瓦力当成了他们的救世主，抱着瓦力直接冲到了外面，可还没跑远就被管理机器人阻挡了去路。这时伊娃终于追上瓦力，却被管理机器人拍了下来，直接把伊娃判定为危险机器人。还没等两人吵架，对方就发起了攻击，两人赶紧逃命。随后两人躲进了电梯里，瓦力却发现两人上电视了，生气的伊娃一炮把电视轰坏，瓦力被吓得变成一个盒子。随后伊娃找了个救生船给瓦力，可瓦力却不肯走，伊娃把他放到里面，自己跟要离开时，瓦力又跑了出来。就在这时，门口突然来人，伊娃赶紧把所有系统全部关闭，两人迅速找地方躲了起来。很快一个机器人便来到了这里，只见他从储物舱里拿出伊娃带回来的植物，接着按下自毁按钮便离开了救生船。而瓦力看到自己的宝贝马上捡回来，他刚要拿给伊娃，飞船却关掉了阀门，自动飞了出去。伊娃见状赶紧坐上发射舱把自己发射出去，而此时的瓦力所在的飞船开始读秒，20秒后便会自毁。瓦力被吓得惊慌失措，不懂怎么操作飞船的他对着按钮一顿乱按，可还是没能阻止飞船的自毁程序。在最后一刻他打开了灭火器。现在大家的电量是多少？打在评论区，电量一样的可以交个朋友。下一秒便发生了爆炸，伊娃只能远远看着瓦力被炸毁。
但他还是义无反顾冲上去看，突然发现瓦利从他身边经过。原来瓦利没有被炸毁，现在还完好无损。他利用灭火器飞到了伊娃面前，将自己保护的植物递给了伊娃。伊娃赶紧收到储存仓，激动地抱着瓦利转圈圈。这也是瓦利第一次被伊娃抱着。接着带着瓦利回到了飞船里，伊娃把植物递给了舰长，舰长高兴坏了，只要植物被飞船扫描，便可以回到地球了。这时机器管家突然出现，还拒绝了舰长的指令，还命令管理机器人把植物抢走，直接丢到了垃圾桶里。就在这时，瓦利冒了出来，幸好植物没事。可这时机器管家竟使用电流把瓦利电晕了过去，瓦利直直掉进黑暗里。随后伊娃也被丢了下去，船长也被囚禁了起来。此时两人掉在了垃圾场里，而瓦利已经奄奄一息。伊娃在垃圾堆里找到了破损的瓦利，当他检查伤口时，却发现瓦利的主板已经被烧毁，要不及时更换瓦利会有生命危险。于是伊娃跑到垃圾堆里四处扫描，没多久伊娃回来了，他找到一堆主板，但他一对比却发现没有一个是和瓦利主板一样的。而瓦利却不担心自己，还把自己保护好的植物递给伊娃，接着拿出打火机点燃。但伊娃还是不理解瓦利的意思，直到瓦利动了动自己的眼睛，伊娃才想起地球，地球上肯定有瓦利身上的零件，于是抱着瓦利出发，带着瓦利在飞船内一路飞行。之前被瓦利救过的机器人看到后也跟了过去。突然半路屏幕上出现舰长的画面，舰长告诉伊娃，只要把植物放到甲板的探测舱里，飞船就会按照指令飞回地球。刚说完，他们就被包围，伊娃立马展开攻击，其他机器人也跟着发起了进攻。没几下，机器人全部被消灭。不久，伊娃来到了甲板，也看到了探测舱。可就在他刚要把植物放进去时，飞船突然倾斜，导致植物掉了下去。此时人类也全部从椅子上掉了下来。现在大家的电量是多少？打在评论区，电量一样的可以交个朋友。他们全部滑落到一个角落上，堆积在一起。就在这时，上方的椅子却掉了下来，如果撞向人类，定是一场灾难。幸好伊娃凭自己力量挡住了椅子，虽然保护了人类，他却不能脱身。另一边，机器管家关掉了探测舱，瓦利为了不让探测舱降下去，用自己小小的身体顶了上去。管家见状又加大了功率，可瓦利不认输，使尽全身力气顶了起来。可管家直接把按钮破坏，瓦利再也撑不住了，脚一滑被压成了铁块。舰长再也看不下去了，他用尽全身力气站了起来，他一步一步靠近，趁对方不注意抓住把手，接着用身体压住，将手伸过去按下按钮。机器管家终于被关闭，舰长控制飞船把方向调回了平衡。伊娃将植物丢进探测舱，识别到植物后，探测舱缓缓升起，但瓦利已经变成了破烂。伊娃抱着瓦利很是伤心，唯一救瓦利的希望只能寄托在地球上。这时飞船开始虫洞跳跃，不知过了多久，飞船终于抵达地球。刚出舱门的伊娃赶紧带着瓦利飞到他的小窝。伊娃在屋里四处寻找瓦利的零件，用千斤顶顶起瓦利，然后安装齿轮，接着找到眼镜安装起来，再拿来主板，就是一顿乱操作。最后轰开房顶，利用太阳能给瓦利充电。没多久，瓦利终于开机了。伊娃开心地和他打招呼，可瓦利转头就要去工作，伊娃赶紧把他拉了回来。这时的瓦利似乎不认识伊娃，伊娃赶紧拿来他的收藏品递到他手上，又打开了他最爱看的电视。可瓦利却把收藏品压成了垃圾块，转身就去工作。伊娃追到了外面，试图叫醒他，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机器人的主板相当于人的脑子，如果更替了，那他之前的记忆也不将存在。伊娃用小手牵着瓦利，慢慢靠近额头，释放一丝电流。正当他沮丧地离开时，瓦利却抓着他的手不松开。原来瓦利恢复了记忆，他们成为了彼此的伴侣。人类也回到地球，重新开始生活。不久后，地球也慢慢恢复了生机，长出了密密麻麻的植物。